红润土猫砂放多少？红润土猫砂由于结块大，最好是放5到6厘米厚，这样才不容易沾到盆底，便于清洁。红润土猫砂的颗粒小，比较松散，因此猫咪会特别喜欢刨。如果是性格比较豪放活泼的猫咪，那么红润土猫砂的厚度可增加到10厘米。另外，红润土猫砂的粉尘多，因此最好使用封闭型的猫砂盆，避免猫咪将猫砂弄得到处都是。如果是开放型的，那么最好在量方面适当少一点。